OK， 开始拍摄啊！这一窝是花花和路虎的孩子，一共5只。这5只呢全是小母猫，其中2只家白，2只标斑，还有一只是一只棕虎斑。现在出现在镜头里的2只猫咪都是家白啊，它们都是小母猫。好，这个我们就叫做它1号家白妹妹啊，就叫1号吧。1号呢，来看一眼，看一看它的小肉垫，好像是粉里透黑的那种感觉。好，它抱怀里看一下。看一下照片。它很乖吗？它也很乖。好，我们就按照标准流程来一套啊。每只小猫咪会在怀里抱一下，然后在这块呢逗它们玩一会儿，然后再放到桌子上。这个是1号妹妹跟2号妹妹，我有点分不太清。2号妹妹过来了。我看1号好像是，它俩脸型是有点区别。如果没有怎么接触过小美短的，可能就看他们会有点脸盲。好，等一下啊，镜头加一下。好，1号妹妹是一个很活泼的小朋友，然后也很亲人，在上面呢，它也不打怵。定住。我镜头拉近一点。可以。然后，大伯带它调转一圈，看一下它的背纹。好，这侧面，然后背部，再转，再转一圈过来。好，很配合。很配合。它，你看它摸它脑袋的时候，小尾巴摇一摇的。它是不是在下面可以再让它走一小会儿，走一小段？它很配合，基本上，不需要太多的引导，它就会摆出我们想要看到的 pose。哎呀，那我听它脑门撞到了那个。手打到的。来，上来。哎呀，有一只标斑妹妹，挡住了。我们等一下再拍那个标斑妹妹啊，先每只拍完。这个是黄金角度，给它来2张。好，在这个角度给它多来2张。让它的位置再往后一点点，靠后面一点点。哎呀，还回来了。它背纹倒是展示完了，然后正脸还需要再来2张照片，在那个角度。好。OK， 我觉得第一只对1号的这个家白妹妹，我觉得是可以了。就看到抓到谁就拍谁哈。这只来它吧，它是这一窝里面唯一的一个棕虎斑。因为路虎呢是携带一个棕虎斑的基因，所以说它的后代里面会有1/2的出现棕虎斑。但这一窝的话呢，哎呀，这一窝5只里面就它一个了，就它一个是棕虎斑。来看一眼正脸，好，OK， 然后抱怀里面一下，它看起来还挺不安生的人，就是一直在跑来跑去。我觉得它特别像呆瓜，因为在我们没开始拍摄之前呢，我在抱着它，然后它的眼神特别有戏。它还不是那种特别就是习惯就是平躺在人怀里的那种小猫咪。好了。等等啊，这个角度这张照片。不好。OK， 好乖呀。那再拍2张。他刚刚还说他不会这么躺着呢。还有一个比较独特的技能就是，抱
抱住这个逗猫棒之后会往回收。OK， 然后再给它行，在这里再跑一2分钟。这窝全是小母猫啊，所以这一只也是一个小母猫。哎，你看它收回去了，它实际上没有抓住。啊，它就已经以为自己抓住了。对，我经常这样。OK， 我觉得它这个角度差不多，然后我们可以给它放到上面。它也是跟它那个1号一样，也是在这个上面很活跃，不打杼不胆小。我们之前拍过有一些窝的小猫就会很胆小，然后需要很长的时间去引导。它们这窝就还好，很聪明，然后也很喜欢玩。它已经学会了。它是这窝里面唯一的棕虎斑。好。我觉得它的也差不多了，然后，那下面那个是1号还是1号啊？那他们俩都 OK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换下一只小猫了。这个是3号标斑妹妹。好，它你抱怀里面一下，来一个怀中的这个特写，拍几张照片。他们也是没怎么。这个被抱怀里，所以还不是很习惯，但他自己很爱玩。行，那就先拍一小段他在这个地面玩耍的这一段。往前来一点。往前来一点，脑袋要不撞上。他们后面在玩。行，然后它能把它引到那个位置吗？就是我们在这个位置拍张照片。这个是我们最经典的拍摄位，但是今天他们怎么都是用背部对着镜头？又转了一圈。找不着了都。又过来了。行，这个放桌子上。等一下啊，调一下机位，可以。然后让它转一个，就是转圈一下。不过它好像背纹已经就是展示了很多次了，这差不多了。它其实也够了。它把它带下来吧。好，它是3号啊，3号标斑，然后那个是4号标斑了。对比一下啊，你能瞅瞅吗？来看一眼啊，这个是3号标斑，就是右边这个。这个是3号啊，然后新来的是4号，来拍4号吧。好，拍它。好，看一眼4号。啊，4号这跟3号真的好像啊，要不3号已经能再抓住3号吗？好了，好，骗回来。骗回来了啊！看一下3号和4号的区别啊，右边是3号，左边是4号，啊，他们俩。3号好像略白一点点，对，然后3号3号略白一点点，这还买个小脑袋4号略深一点点。好，那就看4号了啊。3号小朋友可以这样，你先把4号小朋友先拍桌子上的，要不然这个3号小朋友就你看3号在这玩，我们先拍4号啊，4号在桌子上。
就是4号，我们先拍他在桌子上玩的。4号呢跟3号真的是长得非常非常像，他们就只有站在一起对比的时候，能意识到4号的脸这个颜色要偏深一点，然后3号偏淡一点。下几个小猫咪已经撤了，可以把它放下来了。放到下面来，它应该没人跟它抢逗猫棒了。可以让它去那个灯光的那个下面。嗯，对，在这个灯光下面会明亮一些。旁边这是谁啊？1号吗？1号。你在这儿找什么？好，然后大姑把它抱怀里一下。小段在怀里面的视频，它是4号小猫咪。不对了。OK， 4号也差不多了。然后我们要拍5号，也就是今天最后一只加白，你知道是谁吗？是他，快过来，喊你呢。他是今天唯一没有主动过来的啊。对。他其实一开始也过来，一开始2只。过来了。过来，喊你呢，来吧。它也得先放桌子上，要不然别的小猫咪会跟它抢逗猫棒。来，上来，先来桌子上拍一段。这是今天最后的一只，就花花窝最后的一只小猫咪，5号，也是个加白妹妹。它看起来相对腼腆一些。好看。你才来一点点，再一点点。牛哦。跑后面去了。来，抬头。下面这个刚刚3号、4号标班都在玩逗猫棒，玩一根。下面这个啊，3号、4号，3号、4号。随便拍一个。随便拍一个。啊，非常漂亮。不是，怎么这么好看呢？照片很好看。啊，他拍，再拍2张照片，这个角度。哦，看下面这只，爸爸也在看。下面这2个也在这儿待着。过来。看镜头吗？好，它这很容易出片。我手里还有一只加白，就是1号，1号也很出片。1号点点看一眼啊，这是1号，然后继续拍5号吧，把5号拍完。拍完5号，我们再随便拍一点这个
拍个1-2分钟他们的合影的。在月亮拍这个。哎呀，来，看5号是很容易出片的那种小猫咪。1号也来了。你俩要同框吗？上来。好，我觉得这个5号我们也差不多拍差不多了。